大家好，我是汪明荃。在2013年的11月，我会再次和香港中乐团合作演出的。除了我会唱回大家耳熟能详的汪明荃的歌曲之外，我今次非常之荣幸是邀请到亚洲影后凌波小姐作为我的特别嘉宾，一起去演绎《黄梅调》《梁山伯与祝英台》的选段。到时见你啦。莫笑水中都变幻，水也清水也静，柔情似水爱共永。